高雄七堡灾区都还来不及修复，昨天一场大雨，不少受灾户房屋漏水，而三多路被炸出的壕沟也因为一场大雨而变成了小河。高雄大气暴后，灾民屋顶门窗破损，家园来不及恢复。七号上午，受到台风哈龙引进西南气流的影响，下起大雨，灾民家中严重漏水积水。像住在重灾区三多路的杨先生，屋顶破了个洞，不停漏水，地板都是泥沙积水，根本不知道要怎么处理。你看下大雨这样漏，怎么生活？我们看着我们，你看站在这边，你看是水这样漏下来。由于三多路被炸毁成了小河，住户没了排水功能，不但担心民宅地基被掏空，更怕水淹过路面流入民宅。杨先生说，要是台风来了，不知道该怎么办。希望政府先能够用帆布把我们的屋顶先用那个帆布盖起来，不要雨水不要再淋进来了，那我们里面再慢慢的来整理。到了下午天气转晴，怕大雨再度来袭，救灾人员堆起了沙包，抽水机也不停运转。不过灾区也传出有人趁乱捡拾现场的铁条电线变卖得利，灾民看不过去报警处理。男的就下去那边捡这种钢条，这种都属于公务啊，还有那个破坏的地方的东西啊，捡上来准备要再走。满目疮痍的家现在该怎么住？大风大雨来袭又该怎么办？屋漏偏逢连夜雨，灾民苦不堪言，只希望台风不要来，政府的复原工作也能快一点。记者综合报道。